家好，我是阿伟，欢迎来到奥罗拉的视频。在这里我要介绍怎样去试 engine 的 compression 哦。通常你们试 engine 的 compression 都是要逗一个表，要踩 start button 对吧？在这里我要介绍一个新的产品，这个产品厉害咯。这个产品啊，它可以试 engine 的 compression， 而且它不需要拆任何的 spark plug 就可以试到 engine 的 compression， 只需要电箱的加减就已经可以试到 engine 的 compression 了。你们相信吗？这台仪器的操作其实是很简单 ，OK， 说只要把这个 wire 插下去，加减，黑色接去减，红色接去加 ，OK， 这台仪器就已经开机了 ，OK， 然后再接多一个 input 15的 signal wire， 要转一下 ，OK。然后再把这支针，这个 input 15的这个 wire 的针插去这个第一把块的 signal，OK， 这个之前我们已经知道了，第3条 wire 是 signal 哦，或者是你可以插去 injector 的 signal 来给它的 input，因为这台仪器它要知道你的那个 cylinder 哪一个漏气啊。它要知道哪一个是第一粒 piston 第一个 cylinder， 所以它要拿这个 signal。至于操作的方面，其实很简单，它只是几个 button 而已，说上下左右的 button 哦。所以我们试 compression 就是要选第一个，然后按中间 button， 然后选 voltage 按上下 button 选。我们是用 voltage 来测量，所以用 voltage。选了按中间 button enter， 然后再按右边选。现在我们要input 它的 cylinder 1的 signal， 所以 input 15是15 W 以下 ，input 2是2 W 以下，因为那个块的 signal 是15 W 以下，是超过2 W， 所以要用15。然后再按选 cylinder， 你要选5粒 cylinder 的 engine 也可以，6粒 cylinder 也可以，8粒也可以。这辆车是4粒 cylinder， 所以要选4哦。选了4，按中间 button。当我按 enter， 它就开始教你 start engine， 一直刹到它停为止。OK， 停。单单这10几秒的时间，它就可以知道这个答案了。A B C D，A 是第一把火，就是第一个cylinder， B 是第3， C 是第4， D 是第2，因为它的次序是1、3、4、2的，它是跟 firing order， 所以这个 engine 的 compression 是没有问题啦，98%、96%、99%、100%都很美啦。OK。等一下我们会拆一粒 plug 来测试啊，因为拆了 plug 它就过送了嘛，它没有 compression 了，所以我们再用这个仪器来测试，它是不是会变成0%，或者是我们马上可以看得到它没有 compression。OK， 第3粒 plug 拆了出来 ，OK， 空了啊，没有 plug 了啦。然后我们再试多一轮，同样的步骤，我们再试多一次。OK， 选好了4个 cylinder input 15 4个 cylinder 按 start。OK start。OK 停。OK， 答案出来了啦。OK， 我们都看得到哦 ，B 是0% 哦。为什么是 B 呢？不是 C 呢？我猜第3粒 plug 哦，OK， 因为之前我讲过了，它的那个 firing order 是1、3、4，它次序是1、3、4，也就是 A 1 B 3 C 4 D 2。所以这个 B 是代表第3个 cylinder，
OK， 第3个cylinder plug 拆了，所以是测试到0%。So 你们相信吗？